幽灵鬼怪是影视中经常出现的角色，在日常生活中人们也常常聊到这个话题，有不少人声称亲身经历过灵异事件，而且我国自古以来就流传着鬼神之说，在这种文化氛围的影响下，大多数人对鬼这种东西都坚信不疑。时至今日，在中元节当晚，都有不少人选择不出门，目的就是为了避免自己遇见诡异事件。为什么总有人感觉看见了鬼呢？鬼究竟是不是真实存在的呢？我们先通过一个故事来探索为什么我们可能会听到、看到，甚至还有感觉到鬼的存在。事发在1912年，黄夫人和她的丈夫、孩子一家三口搬进了一栋十年都没有人住过的老宅子。由于房子中没有电，他们只能用煤气灯照明，用地下室的旧炉子进行取暖。跟很多电影中的故事情节一样，自从他们搬进了这栋老房子，奇怪的事就接二连三的发生。他们常常在半夜听到咚咚咚的脚步声，并且总感觉有什么人在看不见的地方盯着他们，可巡视了一周后又找不到任何东西。黄夫人一家人住的时间越久，这种诡异的感觉就越明显。后来他们还会听到摔门声、锅碗瓢盆叮当声、搬动家具的声音吵醒。黄夫人甚至还有时还能隐约看见一个穿着黑衣的女子坐在她旁边，目不转睛地看着他们，还对她笑。而她的老公则感觉有双手掐着她的脖子。时间一长，他们一家人犹如被吸走阳气一般，整天头疼，浑身虚弱。孩子则经常生病，脸上一点气色都没有，仿佛被不干净的东西附体一样。难道这世上真的有鬼吗？终于黄夫人扛不住了，她找了一位当地的医生，可诊断结果却显示为这一家三口除了休息不大好外，精神上并没有什么大问题。让人没想到的是，医生在检查房的时发现了一些端倪，因为他家中的炉子老化得十分严重，所以就导致取暖用的木炭燃烧得不够完全，所产生的有毒气体一氧化碳并没有完全进入烟筒中，反而是引狼入室，飘进了他们的卧室中。当人体吸入大量的一氧化碳后，可能会使他们全身细胞陷入缺氧的危险，从而造成细胞坏死。此症状对大脑皮质的影响最为严重，会让中毒者出现头疼、疲惫、幻觉、听觉紊乱等症状，严重的情况下还会丧命。幸亏黄夫人发现及时，才避免了一场悲剧的发生。果然，等火炉被修好后，所有的闹鬼事件就再也没有出现过，他们一家人也回到了正常的生活。为什么总有人说自己见鬼了？世上真有鬼魂存在吗？提到鬼魂，可能大家首先想到的就是鬼压床。所谓的鬼压床，学名叫做睡眠麻痹，是典型的睡眠障碍，通常发生在入睡或醒来前，它会让你全身瘫痪无法动弹。换而言之，就是鬼压床就是你的大脑是清醒的，但身体及四肢仍在沉睡，你能清楚地感知到周围的环境，会听到怪声或感觉到身旁有人，却无法控制自己的身体，还会发现自己的身体似乎被束缚住无法起身。虽然短暂的鬼压床不会对身体造成伤害，但精神上的折磨逃不了，你就像一块躺在砧板上的肉，在黑暗和痛苦中慢慢等着身体的恢复。从10世纪开始，人们就已经领教过鬼压床的手段。起初人们都认为这是超自然生物所为，欧洲人认为是女巫的巫术，还有些人则声称梦见被外星人绑架。然而在中国，人们认为是被恶鬼附身。人在正常的睡眠过程中，睡眠的深度是有等级的，四肢会进入休眠状态，但大脑会在5个不同深度的睡眠阶段中循环，其中有个阶段就是快速眼动睡眠，这个阶段的睡眠周期占整个睡眠时间的 25%。 在快速眼动阶段，眼球会在眼眶里快速转动，大脑也十分活跃，梦境几乎都是在这一阶段发生的。为了避免你在梦中做出激烈的动作，当你进入快速眼动睡眠时，自己的肌肉就会完全放松，随后运动神经元被关闭，从而导致手臂和腿部的肌肉无法行动，这就是瘫痪状态，也属于一种保护机制，防止你在梦中伤害自己或他人。如果自己的肌肉在麻痹阶段结束前醒来，你就会发现自己无法移动或说话，身体就像被钉在床上一样，完全不听使唤。此时恐惧和焦虑如潮水般涌来。那怎样让身体快速苏醒呢？你可以尝试快速转动眼球，或将舌头向外伸，在伸舌头时尽量发出声音，可以尝试着蹬脚，扭动脚趾来唤醒自己的身体。另外，如果是偶然性出现，一般不用过多担心，但若是频频发生，以严重威胁到睡眠质量，就要及时就医检查。
看看是否是因为一些其他因素引起。世上是否存在鬼魂呢？人为什么会见鬼？科学家用实验证明活见鬼真相。曾在某档科普节目中，有位专家对鬼魂的存在提出了质疑。他从科学的角度解释了，所有的现象都需要物质的存在。在能量守恒的定律下，即使是灵魂也需要消耗能量，无论是形象还是声音都必须遵循这种定律。据相关数据显示，美国和澳大利亚有 80% 的人对鬼魂的存在坚信不疑。有科学家针对此问题进行了一项实验，他用了世界上最大的量子加速器大型强子对撞机。此实验在一个长27公里的隧道里进行，利用坐落于瑞士日内瓦地下100米深的超导磁体进行了科学研究。科学家们认为，如果人在死后还会继续存在，那就必须有一种携带信息的物质，而他们的任务就是找到这种介质携带。倘若鬼魂真的存在，那么他们必须是由能量构成，而他们在进行任何活动时，如发出声音、光亮、移动时，都会有能量消耗。一旦有这种物质出现，就一定能在大型强子对撞机探测到。而灵魂的存在也违反了热力学第二定律。热力学第二定律指出，热能不能从低温物体传递到高温物体而不产生其他影响，或在不可逆的热力过程中，系统的无序度总是大于零。然而在一系列理论和实验后，科学家并没有检测到能量波动，这说明鬼魂违反了热力学第二定律，他们的存在毫无根据。对此，科学家们认为是下面的几种心理因素或生理能解释所谓的见鬼现象。一、鬼被震出来了。二、环境制造幻象。三、用幽灵来安慰人。四、警觉基因作祟。五、伪造的幽灵照片。六、脑子出毛病了。七、鬼已潜入我们脑中。有见过鬼经历的人，其实是视觉神经通过受阻所致的错觉。总而言之，除了在影片中看到的特效镜头，以及日常生活中人们的装神弄鬼，没人真正见过鬼魂。所以不管在何时何地，大家都要用科学的眼光看待问题。